要说起科乐美的恶魔城这个系列在游戏圈的地位，那可谓是无人不知无人不晓。尽管该系列已经很长时间没有原创新作，但仍然有大量爱好者以各种方式重温经典作品。之前我们也分别为大家介绍了其中一些影响力比较大的作品，但是这其中的玩家讨论最多的莫过于1997年3月发售的恶魔城月下夜想曲。本作将传统硬核动作过关玩法与地图探索和角色成长内容结合起来，带给了玩家全新的冒险体验，从此开创了类银河恶魔城这个全新的分类。本作对其他厂商的游戏开发提供了重要的方向，诞生了精灵与森林等优秀同类作品。不过玩家更期待的还是科乐美推出的正统续作，然而随着科乐美开发重心的转移，这个愿望已经遥遥无期了，甚至连高清重制版的期待也成了泡影。本期我们就来聊聊月下夜想曲这款游戏究竟有哪些吸引玩家的过人之处。这里是喜欢碎碎念的黑猫，欢迎各位收看我们的视频栏目怀旧回廊。首先要从前作说起啊，1993年10月在 PCE 主机以 CD 形式推出的恶魔城血之轮回，被誉为是史上最强八位机游戏。在这部作品中有很多非常成功的设计，双主角李希特和玛利亚消耗大量红心使用大威力的特殊武器攻击，分支路线和地图完成度等元素都是在我们熟悉的月下夜想曲中继续发扬光大的。月下夜想曲游戏刚开始啊，我们先会经过楼梯进入吸血鬼德古拉伯爵的房间，然后与他以及变身后的怪兽进行一场激战，这场战斗正是血之轮回的最终 BOSS 战。血轮的结束正是月下的开始，月下可以说是血轮的正统续作。喜欢月下夜想曲的玩家也强烈建议重温体验血之轮回。本作的故事紧接前作，李希特击败德古拉伯爵后几年后却神秘失踪，传说是巫师沙夫特诅咒并控制了他，并且试图将德古拉再次复活。随着邪恶力量的不断崛起，吸血鬼伯爵的儿子阿鲁卡多决定反抗父亲并拯救世界，游戏的主角也正是这位身世充满矛盾的英雄人物。月下夜想曲最直观的变化就是放弃了以往恶魔城以鞭子为主要固定武器的设计，主角可以装备多种不同风格的武器，既有常见的剑加盾的组合，也有威力巨大的双手武器，此外还有头盔、铠甲、披风、戒指等道具，玩家可以根据自己的喜好搭配出多种不同打法组合。不过对于新人来说，最好用的武器莫过于后期在逆城图书馆内刷出稀有的无数真空刃，超大范围连续攻击，几乎无硬直的攻击速度，能移动攻击的特性，你基本可以无脑平推大部分敌人。这把武器从此也成为了恶魔城游戏的标志特色，后续很多作品中都有类似的出现。游戏的基本玩法也有了颠覆式的改变，以往作品中即使有少量分支和隐藏场景，但仍然是单一主线固定关卡，每关末尾设置固定 BOSS 战。月下夜想曲首次打破了这一传统，将全部游戏内容设计在一张完整的大地图，玩家开始冒险后会发现地图中有很多障碍物无法通过，需要击败特定 BOSS 或完成事件后才能获得进一步探索的能力，最终走遍城堡的每一个角落。主角阿鲁卡多可以逐渐获得二段跳、高跳、潜水、钥匙等特殊能力，外加蝙蝠、狼、雾三种变身，这种将动作冒险和 RPG 探索两种玩法巧妙结合的形式，虽然更早出现在任天堂的银河战士中，但月下夜想曲将其发扬光大，被众多玩家所熟知啊。然而本作还给玩家带来了更大的惊喜，包括我在内的很多人在第一次玩的时候，玩到恶魔城最上层德古拉伯爵的房间时，发现李希特竟然成为了最终 BOSS， 然后一顿猛锤将其打死就通关了，此时有种游戏结束太快的感觉，就连伯爵本人都没见到。同时在怪物图鉴中发现还有大量问号没有解锁，当年由于缺少攻略，后来才知道这个游戏真正的结局。玩家见到李希特实际上是被巫师沙夫特所控制，你需要在之前的场景中通过特定方式拿到重要道具神圣眼镜，戴上它之后再来挑战李希特，这时候就能看到他头顶上有个魔法球，集中火力把魔法球解决掉就能解除李希特的诅咒，解救他之后一番对话，游戏真正的历程才刚刚开始。原来在空中还有一座镜像一样的逆恶魔城，玩家在这里会面对更加强大的敌人，同时各种武器装备奖励也更加丰厚，例如前面提到的无数真空刃。最后来到逆城正中央，
先解决掉沙福特，然后主角要面对自己的父亲德古拉伯爵。一番苦战后，父子互相理解，德古拉也再次被封印，这才是最终的完美结局。这种双地图的设计极大地提升了玩家的探索欲望，加上系列传统的击破墙壁等隐藏房间的设计，让人有足够的动力探索整个恶魔城。游戏也用非常直观的方式展现出地图的完成情况。在最初的 PS 版本中，正常情况下玩家的地图完成度最高为 200.6%， 后来的 Xbox 360移植版中，达成这个完成率还可以获得成就。那为啥说是正常情况呢？因为这个游戏的玩家可以利用多种方式出城，人物会移动到标准地图边框外的位置，但此时地图完成度仍然继续统计，这样就出现了玩家实际完成度高于官方标准的情况。不知道是游戏 bug 还是开发者故意为之，但有无数玩家对这种特殊玩法趋之若鹜，不断有人挑战最高完成度。游戏通关后，玩家还可以使用里希特和玛利亚两位角色重新开始游戏，这两位都是前作《血之轮魂》中就登场的人物，有着全新的攻击动作和特技，带来了全新的冒险体验，同时也将这两部最优秀的恶魔城作品更紧密地联系了起来。《月下夜想曲》发售后迅速受到众多玩家的好评， PS 版取得了127万套的销量，当年国内玩家几乎人手一张。之后1998年6月移植到世嘉 SS 主机， SS 版最大的变化就是增加了两个全新的区域，最大地图完成度也有所提升，武器道具特技也有新的内容，但是画面表现实在难以令人满意，土星主机天生的机能缺陷，加上移植版是由另外的团队完成，很多魔法技能表现由于没有半透明的效果显得非常粗糙，甚至连时长很短不占重头的 CG 都不能做到全屏播放。总的来说，游戏 PS 版的整体表现要好过 SS 版，但由于后者新增的内容也颇有吸引力，很多玩家都希望科乐美能够在更高级的主机上将本作以完全版的形式进行重置，但是很遗憾 SS 版最重要的新增地图至今仍然是独占内容。好在这部分区域不会影响到正逆城通关，玩家不去探索也没有任何问题。传说这部分是 PS 版开发过程中被删除掉的，后来有玩家在 PS 版中利用出城手段进入到未完成的该区域，也验证了此说法。月下夜想曲后续曾推出多个移植版本，但基本上都以 PS 原版为基础，没有实质性的变化。我们现在最新的 Xbox 主机上还安装了支持向下兼容的 Xbox 360版，基本上就是 PS 模拟器，就连读取记录界面都是 PS 记忆卡界面。随着科乐美与玩家之间早已离心离德，这款名作能够重置甚至推出续作，我早就不抱任何希望了。游戏除了本身的玩法之外，同时精心制作的配音极大提升了人物魅力。阿鲁卡多的声优是智年龙太郎，代表作有《灌篮高手》三井寿、《网球王子》手冢国光，这两个人物共同特点是自身实力强大，但都曾经经历过低谷，很好的将阿鲁卡多拯救世界和父子反目的矛盾心态展现出来。里希特的声优是良田青之，代表作是《灌篮高手》湘北队长赤木刚宪。玛利亚的声优是横山智佐，代表作是《樱花大战》主角真宫四英。《月下夜想曲》中人物对话虽然不多，但几位主角鲜明的造型和性格给人留下了深刻印象。最后值得一提的就是被玩家公认为史上最强音乐之一的 BGM， 山根美智流创作的多首曲目极大烘托了整个恶魔城冒险氛围，基本上每个区都有专属音乐，地下水脉的沉寂、斗技场的火热、图书馆的神秘、恶魔城最上部的令人奋进， BGM 风格和场景完美融合，再加上几首不同的 BOSS 战音乐，让玩家很容易沉浸在游戏世界中。通关后的主题曲 I'm the Wind 更是被无数人反复重听。月下夜想曲可以说是整个恶魔城系列中最具有代表性的作品，后续在 GBA 和 NDS 掌机推出了多部同玩法作品，但始终没有在主机上推出画面和操作表现更好的续作。时至今日，恶魔城新作已渺无音讯，系列知名制作人五十岚孝司早已离开了科乐美，以独立团队的形式开发了赤痕夜之仪式，让玩家看到了很多月下夜想曲的影子，相信在不久的将来我们能看到更多更优秀的泪银河恶魔城玩法作品。如果你最近玩腻了三 A 大作，不如换换口味，跟着我们来一次复古怀旧之旅，体验老游戏的魅力，传播游戏文化，共赏第九艺术。如果你喜欢本期视频的话，跪求各位送上点赞加关注，您的支持就是我们更新的动力，感谢您的收看，我们下期再见。